禅师佛迹名言集锦目录一，名师一指自性本然。二，道体教用万法归一。三，修心修念道不离身。四，缘起缘灭因果轮回。五，立愿了愿受苦了苦。六，持斋受戒亲口如素。七，因时处顺道法自然。八，万般皆空无常迅速。九，忏悔感恩修己善趣。十，天时道运法莫良机。一，名师之一自性本然。一二三四五，二人手一土，解得其众意，便是西方祖。律祖一子入佛门，九祖超上品，十殿皆守，永不坠轮回。一子得道，九玄七祖皆沾光；一子成道，九玄七祖尽超生。一切福田，不离方寸，从心而觅，感无波。谈经一年又过一年忙，忙来忙去无下场，仙佛只开生死路，免轮回乐洋洋。一贯真古稀，有元方的玉三奇，为具指性命理，但要心与性相依。一点灵光到上来，只因迷惘坠尘埃，君今遇的还乡道的心经道眼开。观世音菩萨人自己天真佛，昼夜六时常放风，踢起眉毛观自得，何劳特地理西方。人不求人一般大，水不流石一样平。人间一佛堂，天上一夜莲。三生石上旧经魂，雪一风莫要论，惭愧情人远相访，此生虽异性长存。三季星星不见，两眼看前眼不见，画波寻宝宝不见，风花雪月却常见。千年石上古人踪，万丈眼前一点空，明月照长角斜，不劳寻问西东。寒山大道分明在心头，有座有位尽下流，识得当前真净土，万不担惊一笔勾。大道传天下，千愁一指开，欢颜无耳我，个个面如来。山前一片闲田地，插手叮咛问祖翁，几度迈来孩自满，连松竹引清风。山重重又水重重，透出众龙见宫，重重妙意重重意，不管东西南北风。不知到底意归何，至以神光拜达摩，历绝少世求一指躲阎罗。心外求经路变差，水中月影镜中花，真空妙意君知否，七宝庄严总欠佳。心平何劳持戒行持，贺用修禅，恩则亲养父母，则上下相连，让则尊卑和睦，忍则众恶无宣。若能钻木出火淤泥，定生红莲。不是良道，逆耳必是忠言，改过必胜会，护短心内悲闲。日用常行饶意，成道非由失言，菩提指向心里，何劳向外求玄。听说依此修行，天堂只在前。文章有皮有骨髓，遇鬼此语如鬼缠，我从诸老不可，妙处可悟不可得。
月色松针总见闻，禅心妄想胜凡分。萧规一念无声处，此意如何八四君。以积获财之积学问，以求功名之心求道德，以爱妻子之心爱父母，以保爵位之心保国家。半亩方塘一鉴开，天光与影共徘徊。问渠那的清如许，有源头活水来。宋·朱熹。剧中有眼悟方知，悟出孩童并着追，一个机关无了，朝面起步毛吹。于湖居士。巨海茫性海清，何分江渠与沟坑，归来低槽溪水，洒向与除未争。本来面目无一物，万物然本来真。火不能烧真空体，水不能淹真人生。银山祖师邓云峰。本来无物使人疑，却为参禅的痴闻道。无情能说法，面墙终日望寻思。未曾生我是我，生我之时我是谁？来欢喜去悲，合眼朦胧又是谁？顺治皇帝。君聪慧过严敏，不欲明莫强猜，只是担惊无口诀，教君何处结灵胎。先天口诀世间无，不在经文不在书，踏破铁鞋寻出，得来全费功夫。名医化导有来因，疾病伤寒见祭天，脉理身为能率性，良方精细度明经。自结玄关自活埋，自无闭也自无开，一拳打破玄关窍，方从前者汉来。佛在灵山求，灵山只在耳心头，人人有个灵山塔，好像灵山塔下修。释迦牟尼佛，佛身充满于法界，不现一切群生前，随缘不周而常此处菩提座。佛讲经典三千卷，正法演藏为名言，莫是有缘得此法，便是西方不老仙。无有正法演藏涅槃经，实相无相，微妙法门，不立文字，教外别传。释迦文佛在灵山会，上拈花示众，坐卧立化位位，不旁佛撒手归，双手拨开无逢时，不留踪迹与人知。坐破蒲团不用功，何时即无星空？真是一般其着力，桃三月半飞红。我心自有佛，我佛是真佛，自若无佛心，何处求真佛？谈经。求道求得是路程，西方大陆少人行深不求唐路，临终大陆黑尘。言为百世师，行为天下法，久久不可言，是名不坏身。司马光解禅记，与林杂记。生生未知生，知生生已老，生之不相逢。人生即度老，生之若相逢，即可成佛道。奇巧奇巧，真奇巧，真的跟着假的跑，真吃饭，假的日三宝，真的走了看不到，假的走了半。花草，德慧菩萨，念佛的自信，信佛，念经有无自。自经诵之念之常不忘，保尔平步上天堂。
念佛无非念自心，自心是佛莫他寻，前灵树并持照，昼夜还能演法。明呆安普庄，抛却身心见法王，虔诚不必问藏，但能食娘生生念草丛林尽放光。明明白白一条路，千千万万不肯行，空门不肯出，头窗也太痴，百年钻不止，何日出头时。唐古林禅师，舍内分明有个人，无端答应无人，叩门借宿非他也，你我原来都是人。金佛难渡炉，木佛难渡火，玉佛难渡衰，泥佛难渡水。青山碧树年年在，沧海狂涛日日流，此生好种无生果，看破尘缘道吉凶。一旦无常归去世，田楼阁后人收，只有一点灵性在，上清下浊两分开。门前自有千江月，室内却无一点尘，被叶落涂遮的眼，虚静的一迷人。木禅师，若人欲拿金避风，除非铁锁虚空，虚空若能锁得住，再来拿我金避风。金翁禅师，若以色见我，以音声求我，是人行邪道，不能见如来。金刚经，神光原来好讲经，智慧聪明广传人，今朝不欲达魔度，难超三界了死生。纸上传来说得清，翻腔易调转艰辛，世人爱听人言语，言语从来乱杀人。从来菩萨一生，自家昧了不相亲，若能静坐光照，便见身前救主人。从万里走风沙，南北东西总是家，落得胸中空锁，凝然心是白莲花。终日寻春不见春，忙鞋踏过岭头雨来偶，把梅花嗅，春在枝头已时分。唐·吴敬藏，最是平常最神奇，说出悬空人不知，好笑学道。道者，一中一日又一飞，浑身四口挂虚空，不问东西南北风，一等为他弹般若，滴叮咚叮滴叮咚，风云际，无影前一盏灯，照彻大地放光明，有人识得此灯者，便是长生不老僧。菩提本无树，明镜非台，本来无一物，何处尘埃。坛经，菩萨从来不离身，自家昧了不相亲，若能静坐回光照，便见前救主人。发脚寻师未参禅，孤云高卧枕十年，白月无风光自尽，轻松有雨响声寒。当年孔子十七位，后遇老子得道玄，论语著文道，戏死可笑人难参。三天主考圣训，万丈红崖齐碧空，人间有路不能通，奈何已无爱，书卷纵横似疾风。都从月禅师，圣前仙佛指此心，何须泥塑与装金，世间点烛烧香者，孝道慈悲观世音。道法三千六百门，人人各执一妙根，有些紫玄关窍，不在三千六百门。达摩西来一字无，全凭心意用功夫，若要上寻佛法，比肩较前洞庭湖。
达摩祖师，达摩原来天外天，不讲佛法也成仙，万卷经书都不用，单提生死一毫端。照时有行脚，只为心头未悄然，及至归来无疑，收费草鞋前。宋张无尽，应化飞真包古今，随缘应世本无心，灵机一脉微因外，无口先生昼夜吟，讲不离身，说法不尽，离身讲道即邪道，离性说法即邪法。韩老前人，一日昊天寒空，风自西西云自东，稳住随流水任飘蓬，绝树枯荣几度更，灵山寂寂呆众心，此来不用伤迟暮，佛法弘扬本在僧。智虚禅师读破金刚经，念彻大悲咒，种瓜还得瓜，种豆还得豆，不说明史永在轮回受。俗语，灵丹本是古根基，藏在葫芦那得知，放出开诸世界，收来那在古虚拟。八仙故事，观音不在普陀山，只在人心方寸间，修道至诚求真理，西方大道可堪。郁郁黄花无非般若，翠翠绿竹尽是法身。二道体教用万法归一，人那有天爵贵，功名焉有道高。活佛恩师，大道本无形，造化育万情，传递为密宝，修持圣贤成。功成出世几知，度尽万教其归一，走马点石年至，度脱黄胎早出奇。龙华经，天运蝶转莫三秋，三灾八难遍地流，九九难谁能脱，只为平一贯舟。母地阳渡猿人，父使西皇降道元，临出太公产圣王，太来天真暗收元。山西省大同有阳释孝义庄马营村七佛寺七圣宫碑文，白藕绿叶红莲花，三教原来是一家，三大圣人发圣处，得了窍妙回老家。有道无德，道成有德无道，必遭魔。佛说一切法，为度一切心，若无一切心，何用一切法？无来自土，传法度迷津，一花叶结果自然成。孤峰千仞立江心，八面红涛愁煞人，乃是根深自坚固，几回今古又逢今。莲池禅师，日照周少闲光，不出山门迎照往，怎知金山无量香，大千世界一场。佛印禅师，修真悟道黄庭，打破谜团卖歌经，归鹤养神常立定，人无欲念自通明。修大道出迷途，才算人间大丈夫，日月同明永不朽，乾坤并老壮玄都。修福不修慧，福中也造累，修慧不修福，慧中亦糊涂。师母几年鏖战历沙场，汗马功高孰可量，四海狼烟今已袭，花归去马蹄香。一生尽是广长折，山色无非清净身，夜来万四千计，他日如何举四人。
宋·苏东坡。万法归宗，一心向上，白莲结字，居水闻香。西土宗莲社，斋罢堂前西帐前，净妆母香自焚坛。残经读了摩于氏，辽素元融合掌看。释迦从此绝宗风，儒门得法治道通。日后三齐开普渡，振兴诚意和中庸。三修心修念道不离身，一日修来日功，一日无修一日空。功上加功，功有的道中参道，道无穷。珍珠师父，一念疏忽是错起头，一念决裂是错到底。念动即是轮回种，一念静乃成金刚身。一把无名火，能烧万里功德林。人有人意，有我意，何的人意，恐非我意；何的我意，恐非人意；人意我意，恐非天意；何的天意，自然如意。人从巧计夸伶俐，待自从容定主张，产区贪田堕地狱，公平正直及天堂。上士闻道，勤而行之；中士闻道，沦若王；下士闻道，大笑之。不笑不足以为道。老子。上有不可欺的天理，中有不可瞒的耳目，内不可辨的良心。千里修书只一墙，让他几尺又何妨？万里长城今犹在，当年秦始皇。清张英。大陆能容，了却人间多少事，满腔欢喜，笑开天下古今。大海之水可净，刹那心念可数之，虚空可量可细，无能佛境境界。大道修来有一难，也知有我亦有天。若非积功修阴德，有群魔作障缘。小林即莫少之，结草未能辨是机。佛法平等无高下，骄傲逞强莫进来。四十二二品因果路，不怕念起，只怕觉迟。念起是病，不续是药。不怕虎生三个口，只怕人怀两样心。逢人说三分话，未可全抛一片心。不学灯笼千只眼，要学蜡烛一条心。心一松散，万事不可收拾；心一疏忽，万事不耳目。心不可不虚，虚则一理来居；心不可不实，实则物欲不入。菜根谭。心不明，点什么灯；意不平，诵什么经。心不妄念，身不妄动，口不妄言，君子所以存诚。内不欺己，外不欺人，上天君子所以慎独。心如大海无边际，广直净莲养身心，自有一双无真手，为做世间慈悲人。手轻央插满盐，低头便见水中天。六根清净未到，退步原来是向前。布袋和尚手携刀尺走诸方，现去真来日日忙。量尽别人长与短，自家长短几时量。月白风清凉夜和，镜中思动一刹额。云山朝顶如川溪，体沉石上磨。勿因善小而废，勿以恶小而为之。
刘备将自己心甜美，莫把他人过失扬，谨慎宠无懊恼，耐烦做事好商量。多年古晋要磨功，构尽尘嚣使得容，尽念头于乱里，乱心全入尽心中。有人打老桌，老桌先到了；有人骂老桌，老桌嘻嘻笑，嫌土任自前了，我亦省力气，他亦免烦恼。弥勒祖师：身不动而心自安，心不动而神自宁，一念动时即是火，万缘际处性自清。李铁拐大仙：身在营中出家，身披铠甲是袈裟，刀刀轻剑弥陀佛，剑剑射中白莲花。身披精进铠甲，手指智慧宝剑，统领六度大军，杀脑贼寇。身似菩提树，心如明镜台，时时勤拂拭，莫使惹尘埃。坛经：何必眉不开，烦恼无尽时，一切命安排，开心最悠哉。诸法心不变，成佛有余。邪人行正道，正道亦变邪；正人行邪道，邪道亦变正。德慧菩萨：邪来烦恼治，正来烦恼除，正具不用，清净智无余。念正天堂路，念邪地狱门。万法由心生，万事由心灭。性定佛朝朝乐，妄念不起处安。心只念真富贵，私欲尽断真福田。物有本末，事有始终，知所先后，则尽道矣。大学：青山几度变黄山，世事非总不干，眼内有尘三界窄，心头无事一昼宽。日梦窗书时，信为道员功德母，信能远离生死苦，信能养猪占根，信提基础。若人尽过虚一请，甚造恒沙七宝塔，宝塔毕竟化未成，一念静心成正觉。面上无田是供养，口里无田是妙香，心中无田无家宝，不断不灭是真常。君提童子：修行之道重在心，反本于理真。名利本是身外物，埋没多少英雄汉。修道不离身，打铁不离针。修道修心，修复明明之心，办道静心，尽其至诚之心。修道有四心，无信心难入道，无诚心难行道，无坚心难成道，无怨心难乐道。四性：性道真，性天命真，性节真，性真。粉壁朱门是甚凡，高墙大鸟内如山，莫言山林无修士，人若心处处闲。从来应母贤先断，每见钢刀口一伤，惹祸只因闲口舌，招千多味狠心肠。涵养怒中气，谨防顺口言，留心忙理错，只有谁中常勿放心缘，谁肯回头认故缘，欲学修心无别法，能知心放即还原。莫说他人短与长，说来说去自招殃，若能闭口生藏舌，便是修行第一方。顺境不忘形，
逆境不灰心，万难不变心，至死不退道。闲中检点平生事，静坐思量日所为。无善无恶心之体，有善有恶意之动，知善知恶是良知，为善去恶是格物。王阳明传录：万事无如退步人，孤云野鹤自由身，松风十里时来往，金风头月一轮。罪莫大于不知己过，过莫大于言人之非，错莫大于逞己之欲。罪业本空由心造，心若灭时亦亡，心亡罪灭两俱空，实则名为真忏悔。圣人求心不求佛，凡人求佛不求心。善为至宝，一生用之不尽，心作良田，百事耕之有余。烦恼由来本自寻，何惹得于心？不如看破尘世，学道修身度世人。叹修道虚度时光，无真心若各凄凉。图表面敷衍了事，难应付灾劫无常。师尊，滚滚红尘古路长，不知何事走他乡，回头日望家山远，满目空云待夕阳。忧则天下皆窄，怨则到处为愁，哀则自己束缚，怒则大敌当头。白水老人：坟地好不如心地好，但方寸的留与子孙根。糊涂须到底，聪明莫过头。诸佛萨指此心，无论彩画与妆金，世间燃烛烧香的，愿慈悲观世音。五位地狱作仙，十重巨富叹无钱，嫦娥照镜前貌丑，彭祖焚香求寿年。学道有进程，昼防六贼夜星星，将军主帅能行令，不要割定太平。禅心须在城中定，佛还得是上城，打破空门行将士，无成何必者僧衣。禅心须在城中静，佛道还得是上乘，莫要剃头不剃欲，求染衣不染心。聪明本是应得住，应得引入聪明路，不行得使聪明，聪明反被聪明误。对长辈谦恭是本分，对平辈谦恭是和善，对晚辈谦恭是高贵，对所有人谦恭是安全。四缘起缘灭因果轮回，一兔恒生当古路，苍蝇才见变真情，后来猎犬无灵性，空的枯庄旧处寻。雪窦禅师：三点如心部，横似月斜，披毛从此出，作佛亦由他。三宝门中福好修，一闻之舍闻收，不信但看梁武帝，曾知一山河。六道轮回说不完，畜生恶鬼哭千般，劝君勿忘起贪念，一失生万劫难。天堂地狱两界连，任君脚踏那边船，成仙成处由人坐，踏之毫厘六万千。天本自身天业，未必得仙。鹤被青为龙被华，君王自古五百年。唐之玄：生死古如山，因果复循环，
欲消冤业债，还当得位先。生死轮回永不停，迷人不醒醉梦中，今欲明师道，务必早练超生。生来去最悲哀，六道轮回辗转来，白骨堆积如山满，去了胞胎又投胎。因我事前的防范，法律是事后的制裁。回当初养我儿，我儿今又养孙儿，我儿恶我由他恶，莫教孙儿恶我儿。望夜神极千神千六贼乱心田，心田一乱真无主，六道轮回在目前。自道很有真因，因时因地更因人，人间无不忠孝顺，天上无无功德神。嘉义前大寺须弥山，七星无宝，披毛戴脚孩。有情来下种，因地果还生，无情亦无种，无性亦无生。谈经来时糊涂去时迷，空有一回，未曾生我谁是我，生我之后我是谁，长大成人方知我何，眼朦胧又是谁，不如不来亦不去，无烦恼亦无悲。顺治皇帝，命由己堕，福由心生，祸福无门，为人自照，善恶之报如影随形。古今披毛戴角天来，幽波罗华火里开，烦恼海被雨露，无名山醒作云雷。苦海无边为啥来，只因六欲扫无开，不知真理良心昧，生死轮回永徘徊。杀他命，害他命，此理一定；欠人债，还人钱，此理最宜。唐朝打鼓打公皮，锅内煎煮是孤疑。三世祖妈娶未妇，我今不孝等何时？菩萨为因，众生我扫得开，突然便去，放不下，依旧再来。欲知前世因，今生受者是；欲知来世果，今生作者是。莫为人巧无冤愆，岂知前世冤缘。关某虽然法力大，但能服不服冤？关圣帝君，语处分明应处清，不知谁是负恩人。东家漏泄西家事，却使旁人笑转心。长林禅师为中国师，醉眠醒卧不归家，一生流落在天涯。祖佛为中留不住，夜来依旧花。宋龙门清远，虽经百千劫，所作业不亡，因缘会遇时，果报还自受。五地怨了怨，受苦了苦。人不学不知义，欲不琢不成器，金不炼不值钱，人不修不成佛。人来谤我无何当，且三分也无妨，却为儿孙榜样记，只从柔处不从刚。三十三天天外天，九霄云外神仙，神仙本是凡人做，只怕凡人心不坚。千锤百炼出深山，烈火焚烧落的弦，本真碎骨都愿长留清白在人间。青鱼青不经一番寒彻骨，怎的梅花扑鼻香。直饶热的人流汗，何时连蕊也芬芳。
世人说我，笑我，骂我，欺我，轻贱我，事出突然，我将何以知？只是宽他，怕他，容他，让他，不惹他，再过几年，看是有他无他。寒山，生老病死谁替的？酸甜苦辣自担当，一剂养神平胃散，两碗和其泻肝汤。名山德清，有道有德胜仙，有道无德难上天，无怨不成佛与仙，速速了愿上礼天。求不得苦心如痴，心不在焉神若失，并非上天不作美，心中所愿命中无。但行不学，时有九道；但学不行，时无一道。学行两全，时行十道。心即是道场，烦恼即是菩提。红尘白浪两茫茫，忍辱柔和是妙方。道住随缘延岁月，终身安分度时光。憨山师，众圣清凡出发心，效法前贤之精神，甚是人人皆有份。袖手旁观是愚人，风霜之威，天渣物，正以成物，考验之来，天之作人，正以成人。修行如上摊舟，暂歇高时便下流。若不从资勤努力，几时称得到摊头？修道入门，发心为首，修行即悟，立愿当先。心发则众生可度，愿力得佛道，道堪成。修道不考不磨练，满天扎的敬佛仙。修道但怕意不真，艰辛励志变成古来正佛成仙品，俱是凡夫腾子愚。修道修德修耳性，磨考磨难磨耳心，有志向前不退，将来道果自然心。南海古佛真道真考古难移，有情无情是根基，每遇金浊方成器，艰辛方能不云梯。观圣帝君舍身犯道菩萨愿，上天取得耳前，为道顶起诸魔难，为众舍己方名传。欲作天外客，须立冲天志。欲想你前身债，凭你功德能勾销。众生无边是愿度，烦恼无尽是断，法门无量是愿学，佛道上是愿成。谈及善风恶似花，乍看眼前不如他，有朝一日遭霜打，只见青松不见花。名刘伯温，虚空有尽，我愿无穷。开荒下种至冲天，仙佛随时在身边，祝尔早日能宏愿，天人共建大功端。开设佛堂孝位先，接引佛子任娘言，表亦可表奉敬，逢凶化吉妙无边。学道之人不会见，情缘难展；修道之客性无智灯，玄理不明。学海无边，为情是岸；苦海无边，回头是岸。六持斋受戒，清口如素。十街头人吃人，乱葬坑内犬吃人。诸君不解旧意，仔细思量人吃人。千百年来晚里根，
冤深似海恨难平，欲知世上刀兵劫，但听屠门夜半声。南海无佛，天地之大德曰好生，世人之大曰杀生。生命是世间最贵重，杀生是世间最悲惨的事情。活佛恩师，心烦恼菜根香，火气冰消易自凉。时修身延性命，远离酒色体康强。日后世界将更新，尽留吃素持斋人。关圣帝君，肉字本是两个人，一人不食大口吞，吃他半斤还八两，算来还是人吃人。修真怒南海无佛，我肉众生肉，情书理不书，修令严君断，自问应如何。吕祖见其不忍，见其死，闻其生不忍食其。孟子奉劝世人早吃斋，忍性悟性一处来，忍心杀食同胞，将心比心时可哀。南海古佛恒戒香土引体，常持定福以资身，菩提妙华变庄严，随所住处常安乐。草生草死根还在，因何人不回来？杀生广发冤业债，自将常负当棺材。酒色财气似堵墙，多少在中央，若能跳出此墙者，便是人间不死方。酒是乱性之根源，伤至尸体一朝牵，面红耳赤眼变，好像魔鬼在人间。圣帝君，心口如素发慈悲，从今六处冤断绝。佛盘首先把名列，心广体盘披万邪。慈悲誓愿如山重，夜时朝四塔生，时街头卖鱼去，护身心是杀身心。猪呀猪呀，你莫怪，你是人间一道菜，他不吃来我不宰，你像吃的去讨债。七因时处顺道法自然，一风月流空界，隔岭中脚印海潮，月不随流水去，天风直送。一年春月明，云飞为夜行人，大千一粟未未宽，打破娘身赤豆团，万法本人自闹，更从何处觅安？八指头陀老禅师，山也空来水也空，随缘变现体无穷，青山绿水依然在，为人以及难相容。凡事若得从人愿，山作黄金海作铁，劝人不必超欲望，一日清闲一日仙。天不言自高，德不与自厚。天虽高，不敢不低头；德虽厚，不敢不寻走。天地消归何处去？围城换线奈他赫，见深见浅由他见，水是水，西波是波。天为罗帐的未沾，日月星辰伴我眠，夜来感长无，唯恐踏破海底天珠圆。木四月念父无涯，时人若问居何处，绿水青山是我家。龙牙禅师，由来直道是难行，往道求容我不能，万里滔滔大江水，纵教百折也东倾。莲池大师，竹密不妨流水过，山高岂爱白云飞。
成住坏空是宇宙循环之常序，生老病死是人类生命之过程，明增暗减是人类之寿数，人亏天补是布施之果报。佛的人多心甚贤，日看非情自往还，有求莫如无求好，进步那有退步高，来时无迹去无踪，去与来时是一同，何须更问浮生事，只此浮生是梦中。唐·鸟巢禅师。空手把锄头，不行骑水牛，人在桥上过，桥流水不流。春有百花，秋有月，夏有凉风，冬有雪，若无一事挂心头，便是人间好时节。唐·无门禅师。思无邪何处非南海，至于道无家即西方。流水下山非有意，片云归洞本无心，人生若得如云水，铁树开花便借春。风吹疏竹，风过而竹不留声，雁渡寒潭，雁去而潭不留影。禅宗公案。逆境来时顺境因，人情疏处道情清，梦中何必真人我，放下身心见乾坤。理事圆融敏自他，白云的魔遮空，容万象是无家。眼里尘沙耳里土，千峰万峰不肯住，落花流水太茫茫，踢起眉毛何处去。终日看山不厌山，买山中的老山间，山花落尽山常在，山水空流山自闲。宋·王安石。闲道心闲始是闲，心闲不可化居山，山中甚有闲生活，心不闲时居更难。明·树中无韵。万事无如退不休，本来无正亦无休，明窗高挂菩提月，净莲身栽浊世中。道理奥妙实难言，心领神悟乐自然，清心寡欲常清净，除却是非性自圆。译者当年未悟，一生号角一生悲，如今尚无闲梦，大小梅花一样香。浮上座，龙游浅水遭虾戏，虎落平阳被犬欺，人情似水分高下，世事如云任卷舒。浮尽虽短，续之则忧，尽虽长，断之则悲。庄子。八，万般皆空无常迅速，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如漏如电，应作如是观。金刚经。一日无常道，方知梦里人，万般带不去，唯有业随身。一习不来，乃属后世，一念若错，便坠轮回。人生一世如幻梦，莫贪眼前虚华境，不认真领悟自身，枉得来去一场空。人生于世似梦境，光阴如箭不停留，昔日年轻今日老，瞬息之间换白头。人生到处知何似，应似飞红踏雪泥，泥上偶然留指爪，红非那附近东西。宋·苏东坡。不醒沉沦苦海中，茫茫世事走西东，金钱情爱迷真性，往往来一世空。天也空，地也空，人生渺渺在其中。日也空，月也空，东升西坠为谁功？田也空，
的也空，换了多少主人翁？今也空，银也空，此后何曾在手中？妻也空，子也空，黄泉路上不相逢。朝走西，暮走东，人生犹如采花风，采得百花成蜜后，到头辛苦一场空。夫妻本是同林鸟，大限来时各自飞，功名盖世图何用，转眼成空最难当。少年莫笑老人贫，老年不夺少年春，此老老人将老孩后人。世上为人如蜜蜂，飞向西来又向东，采得百花成蜜后，被人取去一场空。世事纷纷不用争，甜免睡应勤耕，长江后浪推前浪，转眼又闻落叶声。世事纷纷如闪电，轮回滚滚似云飞，今日不知明日事，那有功夫论是非。功名利禄水上沤，无常一道万事休，千载难逢好机缘，好像灵山塔下修。活佛恩师一半福祉，富贵一场空。去年今日此门中，人面桃花映红，人面不知何处去，桃花依旧笑春风。唐·崔护。去年平视频尚有立锥之意，今年平方视频立锥之无。香严禅师。修得真强来百千魂事戏文场，请客一生罗无歇，不知何处是家乡。修教六贼日修，色色行其总是空，物的本来无一物，灵台只在此心中。百年荣华风前烛，三世富贵转眼无。快事须臾亦已闲，愁里老苍颜，不须更待黄粱熟，方悟劳身一梦间。我本不欲生，忽而生在世；我本不欲死，忽而死其志。庄子。命里有时终须有，命里无时莫强求。命里穷必尽穷，捡到黄金也变铜。金银积如山，难买无常道，好高真名利，转眼半荒郊。蜈蚣花草埋幽径，静待衣冠成古丘。唐·李白。君不见高堂明镜悲白发，朝如青丝暮成雪。唐·李白。昔日戏言身后事，今朝都到眼前来。唐·元稹。昔日甜味腹自足，今日甜味泪自投，脱下脚来为假手，伸出头来不自由。甜在心上思常苦，甜在心中虑不休，当时只为甜是福，谁望甜多累累愁。春日才看杨柳绿，秋风又见菊花黄，荣华总是三更梦，富贵还同九月霜。看来世事皆如梦，何必贪求日日忙，世间美景无长久，一气不来万事休。富贵花间漏，功名草上霜，水上沤。富贵贫贱要看淡，从无穿石莫怨天，眼前就是大劫道，富贵贫贱是一般。棺材装死不装老，坟里半是少年人。
朝看花开满树红，暮看花落树还空。若将花比人间事，花与人间事一同。唐·龙牙。感叹人生甚短暂，世事种种何计较，三寸气在千般用，一旦无常万事休。万般变化终由心，至诚情道贯古今。百年光阴如流水，一世浮华似行云。万机修罢不吃酣，踪迹时却也露餐。不脱麻衣全坐枕，几声梦在绿罗眼。电光雷火千年一瞬，一心念佛广种善因。千年之后白莲结子，你生我生共成佛道。慧远大师。梦里堆葬总是金，一场富贵喜难尽。枕头铺落忽惊起，四壁清风无处寻。荣华富贵总有尽，青山绿水永长存。大江后浪推前浪，世上新人换旧人。睡到二三更，什么功名都成幻影。想一百年后，无论老少皆为古人。瓜牛角上真合适，石火光中寄此生。随富随贫且欢乐，不开口笑是痴人。唐·白居易。趋利求名空自忙，利名二人坑。急需反照娘身面，一片零星是绝黄。布袋和尚。学道谦虚且学贫，学贫贫后道方清。一朝体的成贫道，道用还与贫底人。唐·龙牙。举世皆为名利罪，唯吾来向道中醒。他时定是非身去，冲破秋空一点轻。韩湘子大仙。九，忏悔感恩修己善群。人生四大乐，久旱逢甘霖。他乡遇故知，洞房花烛夜，金榜题名时。天恩师德报不完，弟子荣惠斑斑。前人成全费粉费骨表自前。天道明白说，只是一个无我。王道明白说，只是一个爱人。日日行善，福虽或自远矣。日日行恶，祸虽未至，福自远矣。为善如天之草，不见其长，日有所增；作恶如磨刀之石，不见其缺，日有所损。世人若修道，一切尽不妨，常自见己过，与道则相当。谭经。多些关怀，世间那来残障，教养得宜，天无往生之才。郑武俊校长。自我的觉悟，胜过他人的规劝，良心的谴责，不于任何的惩罚。自见其实罪过，除却五欲窗游，解带逍遥。随方见脉风流，谁是发心买者，亦得似我无忧。智公禅师。自家有病自家知，既知要早食医。若既医终会病，无常临头悔追迟。但愿众生的离苦，不自己求安乐。别人骑马我骑驴，看看眼前我不如。回头乍见推车汉，比上不足下有余。找人家好处，就寻着了天堂路。认自己不是，就是关闭了地狱门。事不三思终有悔，尽能一忍永无虑。诸事随时皆流水，
此怀无日不春风。往昔所造诸恶业，皆由无始贪嗔痴从身与意之所生，一切我今皆忏悔。忏悔诗：是非终日有，不听自然无。说是非者，便是是非人。诗才犹如井中水，一边打一边深，三日五日不打水，何天到井见边？若不回头，谁替你救苦救难？如能转念，何须我大慈大悲？南海古佛才来法传，住到半道两间全各有能力尽表现，寸功不昧住天盘。堂上有佛二尊，傲恨世人不识，不是精彩妆成，亦非眉檀雕刻，即今现在父母是阿弥陀佛。弥勒祖师，眼睛要常在心里观察自己，嘴巴要放在心上评论自己，是肯放过别人，则得日红时时；不放过自己，则学日益。济公活佛，现在譬如点灯，随点随结，将来之福亦如天游，越天越光。慈悲喜舍入圣门，功德多少莫计分，回报之心不必有，乐善自然天堂存。感恩就是福，乐愿就是慧。圣人过多，贤人过少，凡夫无过。道在圣传，修在己，德由己命由天。陈往一一三十春，昨非是虚论，习交其独忘知己，为爱无如下木因。明莲池大师，天时道运把握良机。了如月明灯，无窗暗室忽开明，此生不向今生度，更向何时度此生。人生难得今已得，佛法难闻今已闻，此生不今生度，更向何度此生。千年铁树开花易，错过普渡再遇难，奉劝善信三奇子，趁机速修上天庭。天雨虽大，不润无根之草，佛门虽广，无缘之人。今世不修，后世难。家错过时，堪谈的成道，绝无贵贱，一体同乐般。打铁趁热莫误机，少年修道正当时。世间美景非常有，沉迷不觉时堪愁，及早寻个安身法，一失人生享修无。非上上至无了了心，春夏秋凉又严冬，朝出暮归不停休，堪叹人生受几秋，速登绝路把道修。待有余而后济人，永无人之时；待有暇而后修道，终无修道之日。修道如登百尺下来，意在上难，莫因容易的便坐等闲看，莫呆老来方学道，孤坟都装少年人。梁界禅师，闭住你的双眼，细想人生多久，何不趁早行了脱人间因果。南无万劫千生得此生，须知先世种来因，此生不向今生度，更待何时度此生。
万贯家财带不去，一双空手见阎王，劝君及早寻门路，光景无多易散场。智者利用时间行功德，巧者争取时间求名利，懒者等待时间后机会，愚者浪费时间造罪业。知机而行，愚者失机而归。过了这个村就没有那个店，船开不等后来客。树欲静而风不止，子欲养而亲不待，万金空殿思清酒，一滴何曾到九泉。劝君莫惜金缕，劝君惜取时，有花堪折直须折，莫待无花空折枝。唐杜秋娘附录。十条大愿。陈正心性自如，心主化有宗旨，运临其手到恒公司御厨，实行大德以服人心，刚敬重灵圣因忏法修持天降福，悔过能除息贤真，虚怀若谷息神心，真魔身理无穷假中求真，何在一寒千善多人风，退步及坠陷阱中，缩念莫忘自心情，不与世俗争，好歹前程素分有光明。七人济南七天师传妙道，虚持坚灭却三星非四相祖显佛法共收缘，秒念心存起因贤士之福明妙缘，前车之鉴当自警，人体天心自然安，不明天时往用功，遵守真信道，能行佛法无边际，善信规章判定上天平，泄出天机天命，传漏显分明，半收元天意应时人风，晚机会难逢非偶然，逆而不明怎参玄道，统万善间四端，不以良心存中正，现在现报时可怜，不守真坠谅解真情体妙，玄力能进行素因永未道中久有光沾。六条大愿。众圣亲凡出发心，效法前贤之精神，圣事人人皆有份，袖手旁观是愚人。如水来法门助道，半道两间全各有能力，尽寸功不昧住天盘，亲口如素发慈悲，从此六处冤断绝佛盘，首先法名列心广体盘披万邪，舍身半道菩萨愿，取得耳心田未到顶，起诸魔难为众舍己方名传，开设佛堂校尉，先接引佛子任娘言，早晚亦可表奉吉凶，化吉妙无边，开荒下种至冲天，仙佛随时在身边助耳，早日了宏愿，天人共工端，见班院长时愿叹，一叹修道不成心，糊糊涂涂混光阴，弘誓大愿随侍卫人照愿行，空口立愿不去了，神七天七鬼神望诸地，自问心难道不怕罪担，莫为现下未遭报应劫，自判不信考察力，古事天网恢恢要何，二叹修道不忏悔，装饰遮掩自相欺，自己有过不肯改，开言尽谈人是非，常言来说非者其人好是非，非望诸地要则己过勿惮改嫌弃，放下屠刀成佛体，匹夫立志参天的善恶，到头终有报，天理昭彰饶过谁，三看修道实践虚心欺上上天阳奉，因为用假念口是心非弄巧言，
沽名钓誉图体面争功时善却不谈望诸帝胡不参君子慎独为那般暗示亏心神木殿人间私语如雷般何况神道佛仙见难道不遭天谴自叹修道人始终终待觉无成见逆则退顺作呼作起贤因学如逆水行舟进不进则退岭南更望诸帝智力横百折不弯乃英雄西天大陆虽然远走了一程近一程始终无一智力定半途而被打残领五叹修道不学千七师灭祖敢包天从来名师其意千里保求入深山踏破铁鞋无觅处苦死无成时可怜望诸帝天良现尊师重道乃顺天一指之师中北面一世师生万万年任耳功高无边量望师性命难保全六叹修道理未经藐视前人最非恩不报非君子饮水思源乃真情草木无根何能常人无影进路难行望诸帝要时清和心共胆半莫成当思前人已尽你弘誓大愿立坛庭血钟楼以上报义何况人为万物灵前修道师正规佛不守人胡为孝不加将佛归守平和修养登天梯佛归乃是天界律不尊焉能故家归望诸帝参仔细谨守佛前途追彻无鬼必遭传若无讲行必为修道如不戒律守难脱生死与轮回八叹修道不甚言天机密宝随便谈自古名师难得遇无自真经谁敢言三教圣人仗严守何况此凡夫间望诸帝莫欺天泄露天机最难担若非逢此良辰日此宝岂能清降凡谨言慎行直前犯愿了自然理天反九叹修道无慈心意道不圆人天本无言赖人劝人若不劝道闻回想自己求道日起非前人度迷津望诸帝须三省善与人同圣贤与从来成佛度世己历历人道同闻何况今时开普九二元人其根时叹修道心多亏谁肯前进量力为情家爱所看不破事才如命其祸居良辰家景流水安待过物时机望诸帝修机良辰错过难再遇趁此佳期上辈尽了才舍法舍无畏十条大愿依此尽了愿归根返遥西三天主考词序首题考试卷又一篇先把品格再把功德篇礼节呈现火后练周全若有田意念即坠入魔圈或是势力眼慢上罪七天修道平今现起后尘上焉若忍即能办有千遭千犯速减点否则勾出盘 https://www.coffee.com/url a 等于TNRCT 等于 JMQ 等于 SERP 等于 SN Source 等于 WebMCD 等于 9NCAD 等于 RJAN ULIP 等于 ANPD 等于 0UQUIC60OPASJJHAF9SCFMAGNURL 等于 HTTP 3A2F www.ckped
UT double 100分之 2 F tilde 100分之 2 F 百分之 2 5 C 1 I 百分之 2 5 B 8百分之 2 5 A 6百分之 2 5 A 6百分之 2 5 F 2百分之 2 5 D 4 U dot M U S G 等于 of Jacob SFA P B 6 G 3 underscore whole 5 W C W B B X 4 A T Y G N signature 2等于 E underscore F T Bones K K V Q